沈燕，签了吧。叔，我爷爷头七都没过，你就急着跟我讲，市场里不能乱。你爷爷走了，清溪陶瓷厂30多个工人要吃饭，供销社那边的订单也得有人接。你从小只会跟着老爷子捏泥看火，新厂交给你，你撑得住吗？哥，你别不知足，那老姚可是爷爷的心头肉，冬天漏风，夏天漏雨，耗子进去都得打伞。你不是最会守老手艺吗？正好守个够。沈燕这孩子太倔，厂子给国粮管，稳当。沈燕年轻，饿不着。秋月，你也觉得我该签？沈燕，别跟你叔争了。老姚虽然破，好歹还有个地方住。你要是真想过安稳日子，以后可以去新厂上班。对啊，哥，你要是缺饭吃，我跟我爸说一声，让你来厂里当看窑工，1个月80块，管午饭。你真觉得这厂是你的了？文书签了就是我家的。哥，做人得认命，爷爷疼你有什么用？他人一走，谁能管你？耀祖，少说2句。沈燕，叔不是亏待你，老柴窑虽然旧，可那是你爷爷留下的老物件，你守着它也算对得起老爷子。至于新厂这边，机器、订单、账本都复杂，你不懂经营，应接只会把家底儿败光。这话算数吗？以后我老窑烧出什么跟新厂没关系？当然算数。哥，你那破窑能烧出什么？烧出一堆黑瓦片吗？我问你，只要你签字，老窑归你，以后你过你的，我们过我们的，互不干涉。你也是这个意思？沈燕，人总要往前看，现在是90年代了，谁还靠一座柴窑过日子？爽快，哥，以后你就是老窑主了。等你发财那天，我一定去给你放鞭炮。鞭炮就不用了。今天你们说的各立文居，互不干涉，我记住了，以后谁也别忘。沈燕这回算是被踢出门了。沈燕，你别这样，我刚才不是不帮你，我只是觉得你现在跟你叔争不过，所以你就让我签。那你不签能怎么办？厂里的账本在你叔手里，订单在你叔手里，亲戚也都向着他，你爷爷走了，没人替你说话。你呢？你也没人替我说话吗？沈燕，我是想过跟你好好过日子，可我也怕。那座老窑什么样，你比我清楚。屋顶塌了半边，窑堂10年没烧过火，你拿什么养家？所以你今天站在沈耀祖身边。我只是帮新厂整理展柜，他们说县里下个月有展销会，缺人手，我过去帮忙。帮谁？秋月，跟他说清楚了吗？别耽误了，等会儿我爸还要带你去见供销社的王主任。你要跟他去？只是谈厂里的事。哥，你别误会，秋月聪明，会算账，会说话，留在新厂比跟你去破窑吃烟强。现在是这么想的？90年代了，谁还守着柴火窑过日子？沈燕，人不能只靠一口气活着。明白了。这是什么？你娘年前托我修的茶壶盖，我补好了，本来想过2天送去。哥，都这时候了还惦记补茶壶盖，你这手艺可真值钱。手艺值不值钱，不是你说了算。那我等着看，等你在老窑住不下去，别不好意思回来。看在一家人的份上，我给你留个看门的活。沈耀祖，今天你们说的话我都记着。沈燕，你真要去那座老窑？不然呢？你不是说至少还有个落脚的地方吗？那一刻，我心里最后一点念想断得干干净净。爷爷，那是爷爷的刀。他们不要的老窑，我要；他们看不起的手艺，我守。沈燕，你还真以为老天爷会给你掉个金元宝？沈燕，你真住这儿啊？先凑合几天。这怎么凑合？你叔也真是的，厂子那么大，就分你这么个地方。文书我签了，没什么好说。说你被沈家赶出来了，耀祖还在供销社门口说你那老窑连烧水都费劲。他说他的，我干我的。你别硬撑，要不你去我家住2晚，这屋顶漏成这样，夜里真下大雨，你咋睡？不用了，婶儿。今天我既然拿了钥匙，就得在这儿住下。你这孩子跟你爷爷一样倔。现在的我确实不像老板，更像个被人扫地出门的笑话。爷爷修窑一向讲究，除非这块砖后面有东西。第一页写着：民国27年，清溪老窑天青釉煅烧，后人多改煤窑，求快求亮，釉色腐，胎骨轻，中式奇韵。此釉非密不传，石因难成，泥、釉、柴火差1分变成灰青，心急半分变成死色。小燕若能看到此册，想必老窑已归你手。国良心在场，重力轻火，耀祖眼高手低，急于求成。清溪陶若只靠机器压皮，能活一时，不能活一世。老窑不可交给只看账本的人。小燕，若你不愿守，便烧了此册，另谋生路，不算错。
若你愿守，记住3件事：第一，不卖药方；第二，不拿残字品骗人；第三，窑火若重新烧起来，不可只暖你一人。爷爷，原来你什么都知道。谁？是我，真住下了。住下了。你这孩子跟你爷爷一样，不撞南墙不回头。岐伯，我爷爷以前是不是烧过一种天青釉？你从哪儿听来的？这是老爷子当年那一炉，真有这种釉？有，可只盛过半炉。那年你还没出生，你爷爷守了3天3夜窑火，出来的时候人都站不稳。后来他说火候还差一口气，不能拿出去卖。为什么后来不烧了？因为费钱、费人、费时间。那时候厂里要活下去，大家都催着快烧快卖，煤窑一起来，柴窑就没人愿意等了。沈燕，你别告诉我你想复烧它。我想试试。是，你拿什么试？这窑10年没烧，窑到塌没塌你都不知道。泥从哪儿来？柴从哪儿来？钱从哪儿来？你叔今天把你分到这儿，是想让你而退。知道你还是？我知道，我爷爷把它留给我了。老爷子真留了。他临走前还真是不甘心啊。岐伯，我一个人烧不成。我知道我没钱，也知道老窑破，更知道全镇都等着看我笑话。可我不能连试都不试，就把爷爷的东西埋回墙里。沈燕，你想清楚，守老窑不是喊2句硬气话，你会赔钱，会吃苦，会被人笑。我想清楚了，烧10炉，可能9炉都是废的。那我也要知道，他到底为什么烧不出来。这话像你爷爷。明天先别急着烧，天亮以后我陪你看窑道。岐伯，你愿意帮我？我不是帮你，我是想看看清溪老窑这把火到底还能不能再亮一次。这里塌过，还能修吗？但别想着一口吃成胖子，先把窑道通了，再补火眼，最后看烽火口。要多少钱？你现在有多少钱？23块6。你就敢说复烧雨过天晴？钱少点，活可以多做点。你爷爷当年也这么说，没钱就自己搬砖，没柴就自己上山砍，没人信。那咱们也先烧一炉。你急什么？窑没修好，泥没醒透，釉也没调稳，第1炉多半是废。废也得烧，全镇都等着看我什么时候低头。我得先让他们知道，这老窑不是摆着看的。行，那就烧一炉废的，先把窑火叫醒。沈燕，你这是跟自己过不去啊！婶儿，等烧出来了，我送你一只茶碗。我不要茶碗，我就想你别把自己熬垮。哟，哥，真烧上了，我还以为你住2天就回厂里求饭吃呢。你来干什么？看看你，顺便告诉你，供销社王主任昨天订了我们厂5000套茶具，机器一开3天出货。你这破窑烧一炉，够人家摆几个柜台。机器快不代表东西好。岐伯，您老还活在过去呢，现在讲效率，讲产量，谁还看你坐在窑口熬3天3夜？要做少说2句。沈燕，秋月说的对，人得现实。你现在回头还来得及，去新厂，我给你安排个修坯的活，1个月100，怎么样？沈耀祖，你是不是怕了？我怕你？你不怕，今天就不会专门跑来看我烧不烧窑。行，那我等着看你烧出什么宝贝。沈燕，你别把日子过成赌气。我不是赌气。那你图什么？图它还能亮。别抱太大希望，第1炉不是求成，是试火。我知道。那一瞬间，我像听见沉睡10年的老窑，终于喘了一口气。好，烧得好，哥，你这不是茶盏，是一窑黑炭啊！看来老窑真不行了，还是新厂稳当，机器做出来至少能卖。沈燕，26只废片，火路一直是对的。他们看见的是笑话，我看见的是路。岐伯，这颜色能稳住吗？能，但难。你看见的是26只废茶盏，多难？我看见的是窑道漏风，火眼不顺，泥料没醒透，釉灰没淘干净。今天能出这1寸青，不是你手艺到家，是老天爷给你留了个念想。那就一处一处改。改窑要砖，要泥，要木料；烧窑要柴，要人，要时间。你现在兜里还17块2，多少钱？17块2，你还敢说改窑？我还有2只手，手能当钱花，能干活。沈燕，你还年轻，
你去新厂低个头，1个月拿工资，至少有饭吃。你守着破窑，可能3年5年都看不到出路。我去新厂，沈耀祖会他不会让我饭吃。我爷爷把笔记留给我，不是让我拿去换饭吃的。今天这一炉废了，但他告诉我一件事：老姚没死，只要他没死，我就不能先死心。换去，跟你爷爷一个德行。要我留下，可以，真的。第一，药方不能卖，谁来买都不能卖。我答应。第二，残次品不能拿出去糊弄人，烧坏了就砸，别心疼。我答应。第三，以后老窑要是真烧起来，不能只顾你自己发财，青神镇还有老匠人，还有年轻人，他们要是愿意学，你得教。钱呢？你不是有2只手吗？去挣钱。沈燕，你叔那边刚接供销社大单，你怎么跑我这儿来了？马掌柜，我想接修补活，也想问问有没有人收手工茶盏。裂成这样，白送都没人要。我知道它不能卖，我是想让你看颜色。这颜色不像新厂的东西。老柴窑烧的。你烧的？修补活倒是有。镇东茶楼有一批盖碗，摔了10几个盖，要补，钱不多，1个盖5毛。我接。还有，县里文化站下个月办工艺品小展，你要真能再烧出这种颜色，哪怕只有几只完整的，我可以帮你递个话。多谢马掌柜。先别谢，你要是拿废品来糊弄，我第一个把你赶出去。不会。1个盖5毛，先赚修窑钱。行，今晚补盖，明天修窑。8块钱，连窑砖的边都摸不着。我再去接活，你接到冬天也修不起窑。办法有，只是你未必舍得。那就再想办法。这表老了，不值几个钱，这银镯倒还能给点。多少？一共给你120，再加20。你这是急用钱？修窑。修窑？你就是沈家那个分到废窑的，130，不能再多。当。你把什么当了？旧手表，还有我娘留下的银镯。那不是钱，是退路。退路卖了，前路就得烧出来。行，从这一刻起，那今晚就切窑道。我是真的没有退路了。能烧。沈燕哥，我给你搬柴。工钱现在给不起，不要钱。你要真烧出来，先给我娘一支喝茶。成。我不要想你们别饿死在这儿。刘家嫂子，这情我们记着。别记情，记得吃饭。细柴，别蒙。这火不是越大越好吗？火不是蛮力，你一猛，釉面就死。满仓，听七伯的。知道了。沈岩哥，这真是咱们烧出来的。给你爷爷看。爷爷，老窑亮了，这颜色真不像机器烧的。沈家老窑难道真活了？这颜色新厂做不出来，12只够了，完整的只有12只。县文化站小展，我给你递话。马掌柜，这能卖多少钱？先别问钱，先问他能不能让人记住。马掌柜说的对，第一回出去，丢不起人。我带废片一起去。带废片干啥？多丢人！废片也是路，我要让人知道，这12只不是捡来的，是烧出来的。哥，你这是来参展还是来摆摊儿？就这12只，够不够人家拿起来看一圈？够不够，不是你说了算。行，我看你今天怎么丢人。这是你烧的？我和齐伯一起烧的。老柴窑。老柴窑。这颜色稳吗？还在试，但每一只和平纸都有记录，不合格的不出窑。300只，15天，能不能烧？300只我接，烧坏的不算。要是最后不够，我照合同赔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？知道。很多人接订单只怕少不怕坏，你倒好，先说烧坏的不算，坏的拿出去，坏的就不是一只盏，是清溪老窑的脸。就冲你这句话，这单我下了。哥，300只啊，咱们要发财了！发财？你先看看自己手上几个炮，那也值啊。12只和300只是心慌，心慌啥？不是一回事。12只能靠死熬，300只要靠规矩。这话对。接下来淘泥、醒泥、拉坯、修坯、施釉、装窑、看火、开窑，一步都不能乱。我干啥？搬柴、技术看坯，谁做的、哪天做的、坏在哪儿都写清楚。我字儿不好看，字不好看不要紧，
账要清楚。先吃口热的，别把人熬坏了。婶儿，饭钱我记账。记啥账？你烧出来再说。哟，架势挺大，300只，你交得出来吗？交不交得出来，关你啥事儿？我这是好心，交不出货，赔钱可不是小事儿。到时候别哭着来求新厂。我宁可少交，也不会拿假的凑数。嘴硬，生意场上谁看你嘴硬？人家要的是数量。那你去做你的数量，我守我的质量。行，我等你赔。哥，要是不够咋办？不够就再烧。可合同写着300只，合同满仓，你记住，手艺人最怕的不是烧不出来，是明知道不合格还往外递。那要赔钱呢？赔。怎么少了？300只我交不齐，只交268只，剩下32只不合格，我砸了。该赔多少，按合同算。我就说嘛，破窑就是破窑，300只都交不齐，还做什么生意？32只呢？碎片在后院，带我看。少32只，但没有1只糊弄人。下个月省城招标会带样品，这单我来找我赔款。不用赔，能把坏货砸掉的人，比能吹3000只的人靠谱。来看啊，正厂货，清溪陶瓷厂天青系列，比老窑便宜一半。这颜色也挺像，这个便宜。老窑贵，这个便宜。老窑那是故意卖贵。我们新厂机器稳定，量大价低。他们仿咱们供销社门口摆了一排，说是清溪天青系列。机器快火催出来的东西也敢叫天青？咱们去砸了，砸了就成咱们理亏。那咋办？就看着他们骗人。从今天起，每只老窑盏都刻底款，还不够。每批写烧制日期、窑号、制检人，哪只盏、哪一炉、谁验的都能查。这么麻烦？以后老窑要往前走，不能只靠别人信我，账要清楚，货要清楚，人也要清楚。你爷爷守的是火，你得守规矩。有客人闹到我铺子，说清溪天青釉2天就裂，这不是我们的。便宜货已经烧到我们门口了，你要是不说清楚，外头以后只会说清溪天青釉不行。那就当众说清楚。我买的时候说是清溪天青釉，怎么2天就裂？清溪老窑是不是骗人的？各位，看底款。什么底款？清溪老窑出的每一只合格盏底部都有清溪老窑4个字，旁边有烧制日期、窑号、制检人，没有这些的不是我的。快火催胎，外亮内虚，看着像，骨子里没熟。那我这批货找谁？谁卖的找谁。老窑可以帮你祭奠年度未封别，但不会替假货背锅。那你这只多少钱？先不卖，先把真假说清楚。你不是说正厂货吗？怎么裂了？使用不当。茶盏是陶瓷，摔了当然裂。我没摔，他自己裂的。哥，你来的正好，你不是老窑主吗？你说这是不是使用不当？像不等于真，便宜也不等于好。你什么意思？我的底款在这儿，日期、窑号、制检人都有记录，你这些有吗？退钱！退钱！你拿假天青骗我们！谁骗你们了？清溪陶本来就是我们厂的。厂是厂，窑是窑。沈老板，底款在哪儿？这儿，还有日期、窑号、制检人。能看记录吗？能，货不怕看，账也不怕看，规矩立起来了。沈燕，清溪陶这个名本来就是厂里的，县级传统工艺项目，我们新厂也要申报。你们仿冒还不够，还要抢名分？什么叫抢？清溪陶瓷商姓沈，老窑也姓沈，你一个人能代表清溪陶？说，这份文书还认吗？各立门户，互不干涉。这8个字是你让我签的。你有厂牌，你申你的厂；我们有老窑，我们申我们的火。你别太得意，我只是提醒你们，别忘了自己写过的字。哥，釉方拿出去不就行了？专家一看不就知道咱们是真的？釉方能随便给人看？评审看传承，不是偷方子。能证明我们的不只是釉方，是老窑、记录、残陶、老人证言。这是你爷爷当年烧的粗茶碗，用了20多年，没裂，你拿去吧。婶儿，这东西你留着用。我留着也是喝水，你拿去是给你爷爷争口气。寒酸。沈燕，你们老窑能证明天青釉传承关系吗？能。这是第1炉的裂盏，27只坯，26只沸，1只裂盏，只有1寸天青。你为什么把废片带来？
因为富烧不是一夜成名，是一炉一炉试出来的。沈怀山当年烧天青，我见过，那火不在煤窑，在老柴窑。初审通过，进入复核。一个初审而已，名头不是撑出来的，是守出来的，还缺传承链证据。韩老不是作证了吗？人证有了，物证还不够。你来干啥？我找沈燕。有事儿？这是以前厂庆时拍的录像，我翻旧柜子找到的，也许有用。你会这么好心？沈耀祖也知道了，他很生气。他和沈叔正在找以前厂里的老账本，想证明清溪老窑一直归新厂管。他们还说，合成那天会让供销社的人出面，说新厂才有推广能力。你为什么告诉我？我不想再看他们把黑的说成白的。林秋月，提醒我，我谢谢你，但老姚的事儿你不用再掺和。我知道。哥，你信他吗？信不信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咱们自己的东西要站得住。厂是厂，窑是窑，谁肯守火，谁就接得住。这不是一句话，是爷爷把火递到我手里。省城下个月有工艺美术展销会，县里能推荐2个名额，一个给竹编厂，另一个我想给你们清溪老窑。我们怎么不敢去？省城展销会，那可不是县里小打小闹，去的人有茶商、外贸公司、宾馆采购，还有省工艺协会的人。那不是更好？大老板多。去了，丢的是整个清溪的脸，要稳。去，带最稳的货去。我只提醒你一句，省城没人等你解释，东西拿出来，好就是好，不好就是不好。明白。小地方来的柴窑产量能行吗？我们东西很好。闭嘴，东西自己会说话。这个釉色能稳定出货吗？小批量能稳，大批量还要时间。我要3000只。3000只我现在不接，嫌少？不是嫌少，是接不了，接了交不出就是砸招牌。那你能接多少？先接300只精品礼盒站，1个月交货，不合格不出窑，交稳了，后面3000只再谈。好，先300只，交稳了，后面3000只再谈。又是一座山，那就一脚一脚爬。哥，卖出去没有？300只精品礼盒展，哥，咱真成了！成什么成？这才刚开始。启博，你咋老泼冷水？窑火怕飘，人也怕飘。启博说的对，回去开会。这次不能靠3个人硬熬，要分工。揉泥、拉坯、修坯、施釉、烧窑、验货、装箱，分工有用，但不能把手艺分死。不是分工有用，是大家开始知道自己手里的活关系到整支产。沈燕，我能问一句吗？问。这单做完，你还要人吗？只要老姚有活就要人，但有一条，谁留下都得守规矩。我守。何建昌给我的不只是一张订单，他给的是一道题。老姚想从小作坊走出去，就不能只会烧好一支茶盏，还要能带一群人，稳稳烧出一批好茶盏。沈燕，你这儿还招人不？招，但不是来了就能拿钱。要学？要学，也要守规矩。学我不怕，我就怕你嫌我笨。沈哥，我有力气，搬柴搬泥都行，工钱咋算？我们老姚可不是随便混日子的地方，揉泥有揉泥的规矩，搬坯有搬坯的手法，干坏了要返工。满仓，你才干几天就开始教训人了？我那是吃过亏。工钱按工序算，坏了按原因计，不是扣你们的钱，是让你们知道错在哪儿。谁愿意学留下，谁只想混日子，现在走。我留下，我不怕学。我也留下。沈哥，我赔。先别说赔，拿账本来。我手机谁搬的？怎么坏的？你不骂我？骂你，7只坯也回不来。记住，下次别再坏同样的地方。规矩严，好，严了，手艺才不被人糟蹋。小作坊还装大厂？规矩不是装出来的，是守出来的。窑火不能只暖一人，我终于懂了。沈老板，我做文创开发。清溪老窑有故事，有手艺，有市场。可惜你们现在太土太慢。你说谁土？釉方、品牌、老窑故事，我都能包装。我给你50万买断合作开发权，50万，今天签，今天到账。釉方不卖。沈燕，手艺握得太死，会烂在手里。你还年轻，别为了几句祖句把路走窄。罗老板，我爷爷留过3句话。第一，不卖釉方；第二，不拿残字品骗人；第三，
窑火不能只暖我一人，你这份合同3条都犯了。你拒绝？拒绝。想清楚了？想清楚了。沈老板，生意不是只有你点头才做得成。清溪老窑在清溪村，窑边的地、山脚的路、泥塘、柴厂，哪一样不是村里的？你不愿意卖，不代表别人不愿意谈。50万今天有效，过几天价钱可能就不是这个价了。哥，他这是啥意思？他要绕过咱们找村里。他看上的不只是右方，还有老窑周围这片地。他下一步会去村委会。哥，出事了！罗汉山真去村委会了。他说什么？他说要承包老窑周边的山都、泥塘和那条进山土路30年。30年？我家孩子今年才6岁，30年后都成家了。他还说给村里12万现钱，马上修路，马上建文创园。12万对清溪村不是小钱。那咱们泥从哪儿挖，柴从哪儿进？路要是被他卡，咱们货咋运？去村委会，我一次给村里12万，修路、建厂房、搞文创园，村里人不用冒风险，等分钱。12万啊！村里多少年见不到这么多钱？沈燕的老窑能成多久，谁也说不准。沈老板也来了，正好，你也听听村里的意见。我听。我拿12万现钱，你呢？你拿一个还没影的分红，让全村人跟你赌。沈燕，不是叔不信你，可12万摆在眼前，分红啥时候有？张叔，你问的对，我现在拿不出12万，但我能拿出已经签好的省城订单，能拿出工坊工钱账本，能拿出老姚这1个月给村里10几户人发的工签。二嫂，你这半个月拿了多少工钱？26块8。石头呢？31块。老许，42块。这钱不多，但它不是画在纸上的，是已经发到大家手里的。罗老板的钱是一次性买30年，我的方案是让老姚慢慢给村里生钱，一个快，一个慢，选哪个不该今天拍脑袋定。这话有道理，30年承包不是小事儿，不能今天听完今天签。周支书，我的诚意已经拿出来了，这个价格过了这个村儿，可就没这个店了。罗老板，清溪村的地不是赶集卖菜。沈老板，看来我小看你了。罗老板小看的不是我，是清溪人自己的账。12万现钱不要，等老姚分红，万一赔了呢？沈燕是好孩子，可好孩子不一定会做生意。人家沈老板以后订单大了，未必还用村里人，到时候你们地没卖，钱也没拿，多亏！你少在这儿挑拨！我说错了吗？你能保证沈燕以后一直带村里人？村里有人动摇了，罗万山那边又放话，说你拿村里人当免费劳力，等赚钱就批。放屁！骂没用。 3天后开村民大会，账摊开说。你想清楚，账一摊开，赚多少亏多少，别人都看得见。正因为看得见，才稳得住人心。烧窑怕火乱，办事怕账乱，这个会该开。不仅开，还要把村集体入股方案写清楚，工钱分红、泥塘保护、土路使用都写。哥，这么细，画不清楚，人心就乱。哥，你睡一会儿吧。烧窑要活稳，开会也一样，别把自己熬倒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窑了。 我要是话说不清，别人凭什么跟着我慢慢熬？各位乡亲，我给的是现钱12万，修路建厂房马上到账。沈燕给的是未来，可未来谁说的准？我今天不讲大话，只讲账。这1个月，老姚一共给村里10几户发了工钱，赵二嫂26块8，石头31块，老许42块，满仓58块。这不是大钱，但它证明老姚已经开始给村里人饭吃。 你这点钱跟12万比，罗老板的钱是一次性买30年，30年后地是谁的，路是谁的，泥塘是谁的？你不说清楚，我的方案是村集体入股，泥塘、山地、土路还是村里的，老姚赚多少，村里分多少，工人拿多少，损耗多少，全写明。我不想等别人赏饭吃，我想靠守正。我也按，我守规矩也按。 沈老板，路还长，我知道，所以才不能卖断。停！怎么了？又被人动过，挥笔不对，里面混了东西。先就批，后算账。这都是大家熬夜做的，坏的，
不能出老姚。今天的损失记到账上。坏鼬事件原因未明，鼬水房从今天起上锁。我今晚值守。我也守。这是外头带进来的，肯定是罗万山或者新厂。怀疑不等于证据，但漏洞必须补。你怀疑谁？怀疑不等于证据，但老姚有漏洞是事实。支书，咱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没有证据不能乱指人，但规矩可以立。我也是这个立规矩，让所有人知道，老姚以后不是靠情面干活。第一，鼬水房上锁，钥匙2把，一把在我这儿，一把在齐伯那儿。第二，每到工序签名，谁揉泥，谁修坯，谁施釉，谁装窑都写。第三，夜里值守，2人一组。第四，残次品记录后砸毁，不许私藏，不许外卖。沈哥，你是不信我们？我信人，也信规矩，但人会累，会糊涂，会被钱诱惑。规矩严，好，大家都轻严了，手艺才不被人糟蹋。我签。真正能走远的路，是一步一步把漏洞补上，把人心稳住，把火守住。能进香。今天不只是我验货，他们要看出口标准。出口？去国外？烧制日期这里，第3窑7月12，质检人齐伯。包装繁正，每只内包棉纸，外加稻草衬，木箱编号。抽检合格，这批可以出口。哥，出口，咱老姚的东西要出国了。哥，2000只啊，这回真是大单。订单大了，规矩只会更严，活只会更细，钱也会按账分清楚。敬窑火，敬窑火！凭什么老姚能接出口订单？凭什么？因为他们没骗人。你帮谁说话？我帮事实说话。新厂那些假天青列了多少，你心里没数吗？供销社那边怎么说？暂停合作，除非退换问题货，补发工人工资。哪来的钱补？你问我，当初是谁非要防老姚，非要快烧快卖？你们又来干啥？新厂30多个工人要吃饭，能不能分一部分订单给新厂做？让他们继续做假天青？不做天青，做你们能分出去的活。可以，但3条规矩：第一，新厂不能再打老姚天青名号；第二，问题货能退能换，先把之前的账补清；第三，只能做素坯木箱普通粗条件，施釉烧窑仍在老姚。你这是把新厂当下游作坊。叔，今天不是我求你接活，是你来求老姚给活。想接活就先把工人工资补上，补不上，我不会把订单交给一个连工人钱都拖的厂。我账上没那么多钱，那就先卖掉那辆嘉陵摩托，再停掉不必要的花销，能补多少补多少，剩下的写明期限，给工人签字。凭什么卖我的摩托？凭厂是你折腾到今天的，是我错了。爸，当初我以为厂房机器订单在手，沈家陶瓷归我了，我看不起老姚，也看不起你，现在才知道厂能到手，手艺到不了手。给工人活不是给你们脸，规矩在前，情面在后。这话对。以前他骑着摩托，恨不得全镇都听见。现在也算给工人补工资了。哥，沈窑组这回是真蔫了。工人工资补了吗？补了一部分，听说先补了1个月，剩下的写了条子。让老许去新厂素坯线，能接的活先从普通素坯开始，别碰天青釉。哥，你真不怕他们缓过来以后又翻脸？怕。那还给他们活？因为老姚要做大，不能只靠自己院里这10几个人。新厂的错是沈国良和沈耀祖贪快贪利，那些工人只是想拿工资养家，把能用的人、能用的设备纳进规矩里，比看着他烂掉强。你现在说话越来越像周师叔，这不是好话吧？是好话。从今天起，老姚不是一个人的作坊，是村里的合作社。我不再只是沈燕，我会盯着素子编。算。那我们以后也算合作社的人了。罚工钱按章走。新厂那边还是老规矩出现。我是清溪老姚陶艺合作社的负责人，也是窑火的守门人。哥，林秋月来了，有事儿？这是新厂问题货账本，我想补一点错。现在知道错了，谢谢。沈岩，如果没当初我没走，过去的人可以道歉，但不能再做我的方向。知道我资格坐上摩托的时候就已经选错了。你不是选错车，是选错了相信的东西。以后我会去县城供销社做账，新厂这边我不想再掺和了。那就好好做账，别再让账骗人。我和林秋月之间终于真正结束了。各位老师，我叫沈燕，来自清新镇。半年前，我被分家分到一座废弃10年的老柴窑。那时候所有人都说它只是烂砖荒草和一个笑话。可我爷爷在那座废窑里留下了一本笔记、
一包蚕桃，还有3句话：第一，不卖药方；第二，不拿残次品骗人；第三，窑火不能只暖一人。这是我们第一炉的记录：27支胚，26支沸，1支裂斩，只有1寸天青。这是第一笔省城订单，300支，我们只交了268支，不是烧不出300支，是有32支不合格，我们没敢交。这是村集体入股协议，清溪老窑现在不是我一个人的小作坊，而是村集体占股，匠人带徒，村民做工的合作社。这是工钱表。赵二嫂原来靠纳鞋底补贴家用，现在负责礼盒包装。老许原来在新厂搬货，现在带新人拉坯。满仓以前只会出力气，现在能看懂批列是因为晒急了。这是最近一批出口礼盒样品，它不代表我们有多大本事，只代表清溪老窑这把火重新烧到了山外。沈燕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您问。传统工艺最重要的是守旧还是创新？都不是。那是什么？守正。旧的东西不是全都不能改，新的东西也不是全都能要。我们守的不是破屋顶旧柴堆，也不是一成不变的老规矩。我们守的是不骗人、不偷懒、不卖根、不忘本，能让手艺活下去的创新。我们学会把手艺变成空壳的捷径，我们不走。手别急，急了边就毛。你做的不是土疙瘩，是要端到人手里的盏。批正不正，手上先知道，别靠眼睛糊弄自己。烧制日期、窑号、制检人一个都不能少，谁漏了自己重写。现在你比我还严，规矩不是装出来的，是守出来的嘛。这支不行，批底虚。这也不行？不行就是不行。以前你急着卖，现在得学会慢。沈燕，你守住了，不是我一个人守住的。你爷爷要是看见，会高兴。他会先挑毛病。那倒是。沈师傅，天青釉到底要守多久才能学会？守到你不想骗人，也不想偷懒，守到你知道一支茶盏出去，代表的不只是你自己。我还在。我忽然想起1年前，沈耀祖站在新厂门口笑我，他说那破窑连耗子都不住。现在那座破窑门口挂着省级传统工艺扶持牌，每天都有外地客商、学徒、茶商和村民进进出出。可我最在意的不是牌子，是窑棚里那些认真做活的人，是账本上一笔笔发清的工钱，是每只茶盏底下刻得端端正正的清溪老窑。90年代的风还在吹，有人追快钱，有人抢厂房，有人卖地，有人卖招牌，可也有人愿意慢下来，守一把火，守一门手艺，守一条让大家都能站直的路。我叫沈苑，曾经我只分到一座废窑，后来我在废窑里烧出了清晰的天。